我这个昨天被我捏出了那个血，所以呢，印记越来越大了。然后最近不能吃酱油，吃酱油的话可能会那个印会是黑色的，深黑色的。我同事前段时间我也是把它给捏出了血，然后结疤，然后脱掉的时候就是黑色的。不知道的看到这个还以为是这个下巴长了一个很大的痣的那种。有些人的肤质是伤口的话也不一定会有生硬，但是我的肤质是吃酱油的话，有伤口吃酱油就会形成了黑印、黑色素沉淀。现在是中午了，准备吃饭，炒的那个菜。